会比较会有差、啊。嗯，像同学界这些啦，宿舍寒假，没有，现在宿舍都空了，已经空了，你要受伤了。大家都跑了，对啊，对啊，对啊，我就说可以，他们有钱吗？他现在有钱，应该还是借得到。哎，他们有什么方案？六月，哎，收信一个月有票吧？是不是一个六月八号？对啊，可以免吗？收信价、啊。可是你要有那个券嘛，就是办你办威力卡的时候，他会给你一本那个。我已经多久没办威力卡？办的时候，卡都已经不到去了。好，换一下威力卡去借。好，啊，就总之我去想办法借威力卡。好，那一定会。好，我人到。那、啊、几位？几位？我准备捧大海吧，还是？八位。好。玉美他们有想去吗？他们应该会想回家睡觉。好，去到哪？就是先垫八个，然后八到十二。对，八到十二。好。明天就这边好多路。好。好了，你。明天是你的毕业季，然后大家就送别啊，这边也是送别啊。然后他就你们两个都可以好朋友。姚燕呢？姚燕。没有，就这样，就这样。哎，这样不是回音小？这样就是三，其实只有三支麦克风，只有三支麦克风。然后我们从这里自己带无线麦克风。负责吃药，你负责吃药，负责什么？你回音不能，哎，不行，可以啊，可以。你不能喝吧？可以。你回音可以喝吗？可以啊。喝什么？不要脸，喝黄酒。什么都没有。一体的，一体都可以是吧？一体的，就八校的麦子可以吗？八校的麦子，一体的。哦，OK。那个，哎，八校。发酵的麦，发酵的米也可以的。发酵的麦，发酵的米可以。还有汽水，还有汽水。发酵的梅子可以吗？你可以吗？啊、发酵的你这样骑车回去吗？你没有骑车吧？坐捷运吧，坐捷运，对，那 OK 了。好，因为我可以走路回家。你我知道你可以走路回家。任性，我走路回家的，很开心。对啊，好，那就是。然后面试过去，就这样。好，结束。好，三位，你要就算，今天大家早点休息。对，要不要结束？